给俺一个山东人，这是干哪来了？这是什么飞行灵器？如此之大，从未见过，但闻着像吃的。好吃，香，这东西竟然能治愈我体内被腐蚀的经脉。高中3年拼死拼活考上985，刚上大学没几天就穿越了。姐姐，你醒了？你离俺近点，俺近视看不清你。你能听懂灵兽之语？难道你是陆氏族人？俺叫顾朝夕，俺不是外国人，更不是你说的什么露丝。哈尔贝用传音。数十年前我们遭受重创，连极品仙药也救不了我们，但你身下的东西能修复我们被腐蚀的经脉，我们想跟着你疗伤。哎妈呀，俺第一次听人讲话这么清楚。还能说这个呀？这个是月饼，俺会做。俺农村人从小就会种地，只要有地给俺种出东西来，俺就能给恁做月饼吃。你给我们月饼吃，我们跟你走。你叫栾妹，你叫九郎，你就叫小白吧，这名好记。姐姐，明天是仙门比试，第1名的奖赏是耳聪目明神鹿，可以治好你的近视和耳背。那俺去比，俺考试可牛了。哪来的村姑？这是仙门比试地点，可不是摆摊卖货的集市。村姑比试的地点是集市，你和我皆是村姑，见面倍感亲切。原来和俺一样都是农村人，失敬失敬。忘记主人耳背了。沈仙子所言极是，与此等村姑同处一地，简直自降身份。这3只灵兽，我竟察觉不出他们的等级，难不成真是凡品？是我多心了吗？主人，小心那个白袍男子，那是陆氏子弟，或许能听懂我们讲话。他们是坏人，那俺离他们这些黑心肝远点，别被他们坑了。姐姐，你的想法我喜欢。仙门比试第1关，测灵根。现在开始，参与者上前测试灵根元素属性，然后按住水晶球，水晶球发光则通过。水灵根。怎么好好一个小姑娘，眼睛动不动就抽筋呢？木灵根。你没有灵根，来这儿干嘛？没有灵根，就请回吧。没有灵根就不能参加第1关吗？这是谁定的规矩？那你试试吧。山鸡还想飞上枝头变凤凰不成？没灵根的废物，赶紧滚下来，别浪费大家时间了。是那这玻璃球不解释自己炸了，可不能赖俺。不用你赔，第1关算你通过。果然不是凡品。第1关已过，接下来是第2关。第2关，森林幻境。入幻境者赛出曼陀罗花，即为本次比试第1。俺听起来还怪吓人的嘞。不是说这里面危险吗？怎么俺感觉不出来呢？姐姐，你不记得你近视耳背了？主人，你听不见看不着，这幻境对你无效。小白，去那儿看看。
是不是就可以做月饼了？对，你们也一起帮俺摘种子。苹果、香蕉、西瓜、绿豆、榴莲、小麦、荔枝、板栗。主人，你别这么笑，听着太像反派了。不好，有灵兽袭击！刚刚是不是谁来了？俺错过什么了吗？姐姐，那个种子新鲜。对，继续好。暖美、小白都别闲着。别拿了，毛里塞不下了。忘记你装不下了，那咱就先拿这么多，等不够再想办法。主人，你这些种子都能种1年了。等俺拿到那个什么神鹿，不尽是布尔贝了，俺就去找地种，给恁做月饼。要做很大，不然不够吃。刚刚那个无人月饼，俺不是看恁收起来了吗？咋还不够吃？每日疗效有限，吃多了不消化。那咱快点找到那个曼陀罗，别被人抢走了。曼陀罗长啥样，俺也帮着一块儿看。姐姐，你看得清吗？看不清。主人，放心交给我们，肯定不会给你搞砸的。九郎、栾妹、小白，你们看那儿，好多蜜蜂啊！是玉米蛇，我们的同伴。他现在经脉锯断，状态极差，马上就快不行了。姐姐，快喂它吃月饼。好，能带俺过去救他。那也没给俺说这是长虫队啊！他们不会要咬俺吧？相柳，是我们。九郎在说啥呢？激流？难道九郎想吃激流了？退下，他们是本王的伙伴。相柳，你心脉剧烈，浑身筋骨全碎，是谁将你伤成这样？没看清，只记得他们左臂内侧有个梅花刺青，我快死了，这片大陆就交给你们了。放心，你死不了。姐姐，能救！别吐，吃上去，这是5仁月饼，能帮你修复淬裂的心脉。我断裂的心脉被重新连接了，本王不用死了。不用死。咦，俺咋觉得手腕突然凉丝丝的？本王跟你走。我的个老天爷，长虫缠在俺手腕上了！姐姐别怕，他不会伤害你的。主人耳背，你得传音。女人，本王跟你走，你帮本王疗伤。你个小不点儿，还学那些油腻的称呼，俺以后就叫你雪花了。刚刚吃的那个我不喜欢，能给我做成绿豆味的不？行，那咱现在去找曼陀罗吧。本王有，送你了。太好了，任务完成！现在出去换那个神鹿，然后找地种田。这是那什么花？这是极品曼陀罗，有价无市。本次仙门比试第1名，顾朝喜。这是耳聪目明神鹿。按照规矩，第1名开始选择派系，请气修、体修、符师、剑修各派长老到台上来。无灵根，气修不收。我要剑修不收废物。有些人运气再好，也改变不了是废物的事实。拜见宗主。我愿收你为徒，但我不久后需闭关修炼，你只能自力更生。不知你是否愿意？住的地方大吗？可以种地吗？地方很大，你想做什么都行。那俺愿意，俺可以靠种地养活自己。那你跟我来吧。九郎。宗主1000年都不收徒弟了，怎么会突然收一个没有灵根的废物做弟子？谁知道那个女人是不是疯了？宗主之位，还是尽快交出来好。
赵雪峰全是积雪，去了也种不了地。为师受伤需要闭关修复，你先在此处。师尊，你好好养伤，等俺种菜给你吃。好徒儿，为师没什么给你的，先给你2件衣服，你换着穿吧。谢谢师尊，衣服漂亮，俺喜欢。哼，这座山地里有怨气。行，那雪花你给俺弄个大棚，把冷气隔绝在外面。姐姐，我用火灵根给你的大棚加点温度。行。种地，开干！这地都干得裂缝了，种之前俺得先给它翻翻土。找雪峰上到处都是雪堆，俺从哪去找锄头翻地？姐姐，小白是土灵根，包在我身上。小白，你真棒！小白，你把在森林环境里薅的种子给俺挑挑种下去点儿。这也太多了。主人，要不是小白说装不下了，您还想继续薅种子呢？俺瞅见那些变异种子实在憋不住嘞，暂时先把种子放这儿吧。等俺种地有钱了，去买几个木盒子放种子，还得添置不少东西嘞。女人，别忘记给本王做绿豆味的月饼。没忘呢，俺都种上绿豆了，等熟了就给你做。软妹儿呢？你那片多种点小麦，要不然月饼皮儿做不了。好的。大功告成。主人，你是不是忘记喝耳聪目明神露了？哎呀，你别说，俺真给忘了，光高兴去了，都忘了这玩意儿了。那我现在喝。哇，这山顶好漂亮！俺进士18年，终于不进士了，这不进士的感觉就是爽。姐姐，你能听清我说话吗？能听清，和传音一样清楚嘞。我是九郎。主人，我是栾妹。天嘞，俺家栾妹是御姐音，真好听。女人，你可不能厚此薄彼。俺都喜欢。小白，你真可爱。俺的娘，不愧是修仙界，这种子一晚上就熟了。既然熟了，那俺就给他们做月饼吃。好吃，我喜欢吃这个。这月饼疗效简直是极品。这个月饼不仅能修复我们的经脉，或许还有别的功能。啥功能？我们的灵根属性已经是天品，但对于低级灵根来说，或许可以提高灵根等级。那俺吃了有用吗？姐姐，你现在并没有灵根，或许不会起作用。忘了俺是个没灵根的人了。我们能感觉到你体内灵根只是暂时被封印，不用担心，有我们呢。谢谢你们。师弟，别打不该打的主意。水明月，你的实力果然又下降了。之前我在你手下走不过1招，这次足足10招你才将我击败。你最好赶紧让出宗主之位，要不然等你灵力消失之时，别怪我不顾念师门之情。姐姐，你师尊已经看到你了。藏头露尾的小东西，还不赶紧出来！师尊，俺没想偷听，就是过来看看，怕你出事。在这山上可还习惯？习惯。俺种了老大一块地，长出来不少食物呢。师尊，您受伤了？没有大碍，等我闭关。师尊，您尝尝俺这月饼，能治病嘞。小徒弟还不懂什么是内伤，这饼子如何能疗伤？真是单纯善良，但我也不好伤了徒儿的心，还是尝一口安慰他吧。这是我体内的伤势正在修复，就连之前被怨气腐蚀的经脉也有所好处。徒儿，你这饼子还有吗？师尊，这是月饼。对，你这月饼是从哪儿来的？还有吗？这是俺种地做的，还有很多嘞。
这个是葡萄味儿的，这些是板栗味儿的，还有这个就是师尊你刚刚吃的绿豆味儿的。饼，小白别怕，还有很多，等俺回去给你重新做。师尊，这些对你的伤有用吗？有的话，俺再给你做。真是为师的乖徒儿，这些东西你拿着用，不要怕用坏。我的个老天呐，好多工具，种地不用发愁了。谢谢师尊。好好保护自己，有事情去找你师兄姐帮你。为师先去闭关疗伤了。小徒儿，为师更爱吃黑芝麻味儿，绝对没有让你给为师做的意思啊。行，师尊你等着，俺回去就做黑芝麻味的。可是师尊，你还没给俺师兄师姐的联系方式呢。师尊也太不靠谱了，把师妹一个人放在赵雪峰上，给冻坏了怎么办？还好这次师尊反应过来，闭关前给我们发了个简讯，不然还不知道有小师妹这么个人呢。小师妹，我是你大师兄玄彻，这是你二师姐花荷，这是你三师兄凌霄。师兄师姐们好，俺叫顾朝夕，俺应该就是恁的小师妹。这房子不好，等明天我来给你修修。明日我也来，这里小师妹一个人住不安全，我来给你布置一个阵法。小师妹你真好看，皮肤细嫩，发丝黑亮。等明日我多带点饰品给你好好打扮。今天我们就是过来看你一眼，见你还好，我们就放心了。我们今日有宗门任务在身，就先走了，明日再来。小师妹，等我明天来给你盖个又大又漂亮的房子。俺怎么觉得三师兄摇扇子比那个叫陆思里帅多了呢？姐姐，是陆书民。不管了，接着种地。师兄师姐昨天说今天要来，给他们也做点月饼，行不？行。你在这赵雪峰耽误你前途，跟我走去剑锋，那里气候正好适合种庄稼。合着俺啥也不是的时候，你们不要俺，现在看俺会种菜又来抢人，俺不走，俺师尊师兄师姐都好，不和你们这些黑心肝的走。这可由不得你。九郎雪花，你们有师妹，别怕，俺保护恁，谁想害恁，先从俺身上踏过。没事，灵力没恢复，主人别担心我们。元素神兽，俺说了不跟你走，你就是把俺杀了俺也不走。我要带你走，这里有谁能拦下我？姐姐，你站我们后面，我们来保护你。主人，你肉体凡胎不能受伤。我皮糙肉厚，扛揍。若是你全盛时期，本尊或许还畏惧几分。现在你强行借助外元素转换灵力，妄想攻击本尊，简直不自量力！女人别哭，本王还没死呢。师叔来我昭雪峰有何事？大师兄，这个人要杀俺，还要抢俺的灵兽。我什么时候要杀你了？休要血口喷人！小师妹，师叔真要杀你？他拿剑指着俺，强迫俺去剑锋种地，俺不愿意。小白他们保护俺，直接被打伤了。大师兄，有人要抢走小师妹，还打伤了小师妹的灵兽，如此险恶，我们怎么能坐视不管？老子是玄彻，要想抢走我师妹，先过老子这关！你疯了！我是你师叔，你敢对我出手？大师兄一直这样吗？俺是说，大师兄动起手来，一直和平时反差那么大吗？毕竟平时没看出来大师兄是个金刚大汉啊。大师兄平日里看起来还挺能唬人吧？整日里一派清冷禁欲的模样。所有人对大师兄的第一印象都是高傲的剑修，谁曾想大师兄走的是体修的路子。这等不入流的武器，也配拿来对付本尊？俺的菜，俺的菜！小师妹，没事，二师姐，等俺冲冲。不过那个黑铁弹子是什么东西？咋威力那么大嘞？那是雷霆霹雳弹，是你二师姐炼丹炸炉的时候我给研究出来的。能将炸炉时的威力转换成武器，此人在研发上面天赋不低。
二师姐，你还有这本事，牛！哪有，一般般啦。小师妹，你这哄人的角度真是新奇，快给你师姐哄成翘嘴了。你们是不是忘记本尊还在这儿呢？师叔，你醒啦！师叔，您在这露天地睡觉，可别着凉了。你们别得意，我还会回来的。小师妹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们现在怎么样？感觉好点了吗？姐姐，月饼已经消除了我们的疲惫和战斗的伤痕。至于之前的伤势，还是需要时间恢复。主人，雪花伤更重，你多喂她吃月饼。本王才不是那等弱不禁风的小白脸，本王无事。他嘴硬。雪华，生病了就得说，俺不笑话你。要是不说，等伤口狠了会发炎的。别装了，俺不近视了，俺会看。你看你这鳞片都比之前暗淡，还说自己没事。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。大师兄平日战斗后都这样神神叨叨的吗？师妹，你可要小心丹峰的陆书文。你这几个灵兽看起来并非凡品，小心陆书文起了贪念，将他们拐走。三师兄放心，小白他们脑子聪明，陆书文拐不走。再说我们一家人抬头不见低头见，有啥事都知道。小白，松土，种地。俺的种子，也许是不能连续种同样的种子，咱们换别的再试试。成了，换别的种。上品紫霄除木桌，这当初我跟师尊要了半天都没给我。极品雷击木，你用来当擀面杖？这很贵吗？俺不知道啊。避世血玉镯，连这个都给你了，看来师尊很是喜欢你。师兄师姐，你们吃月饼吗？我灵根等级突破到天品了，我灵力突破了，离元婴期只有半步之遥了。我经脉有细微恢复了。小师妹，你这月饼有多少我买多少，你开个价吧。不用，这是俺自己种地做出来的，不值什么钱。小师妹，是你不知道你这月饼的价值。俺做的这东西还挺有价值。被怨气腐蚀过的经脉是没有可能恢复的，吃了无数极品仙草和极品丹药都没有用。但是刚刚吃了师妹你的月饼后，我感觉到自己体内被腐蚀过的经脉有所修复，最重要的是体内的怨气竟然隐约有所消散。主人，你这个三师兄的气息很熟悉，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若有一滴血就好了。为啥需要一滴血？我们神兽是通过血脉辨认对方的。三师兄，你能给俺一滴血吗？坏了，忘记跟主人说了，修真界里血液不会轻易给别人，因为极有可能会被人拿去干坏事。栾妹，你不早说。三师弟，你别生气，小师妹刚拜进师门，很多事她还不懂。因为不知道血液能被人诅咒下毒，你有话好好说，实在生气就口头教训几句，千万别动手啊！放手！完了，我肯定惹三师兄不高兴了，三师兄不会要把我撒成柿饼吧？主人别怕，你三师兄是好人。你们怕什么？小师妹问我要滴血，肯定是查看我伤势有没有救，是不是小师妹？三师兄，俺不知道不能随便问人要滴血，俺在家的时候生病去看大夫都得抽血。不就是一滴血吗？三师兄知道你没坏心思。主人，三师兄体内有我青鸾一族的气息，很有可能是我族后人通婚诞下的子嗣。俺家栾妹成了俺三师兄的老祖宗。主人，我们各论各的，不冲突。等你三师兄激活体内的青鸾血脉、筋脉和心脉都可修复。至于怨气腐蚀，姐姐，你的月饼能治。三师兄你别怕，俺能治。三师兄你不是副修吗？咋还配剑？三师弟原本是剑修，遭人暗算，体内被怨气腐蚀，这才转了副修。三师兄，你看清楚暗算你的人长啥模样了没？咱人多力量大，一起替你报仇。那些人做贼心虚，不敢以真面目示人，只看到穿白衣，无论男女都梳成麻花辫，用白纱遮面。每次害人后会留一条手帕在现场，上面写着白衣教。雪花回来！放心，师妹，你家灵兽对我没有恶意。那些人是不是左手腕刺着梅花刺青？你怎么知道？就是那帮人暗算了本王。如果不是主人，本王现在已经是一条死蛇了。
哟，雪花你也叫俺主人啦，下次不许这么吓人了，听见没？本王知道啦。天色不早了，小师妹，我替你修房子。好啊，大师兄，你能给俺盘个炕不？俺睡炕睡习惯了，这床睡着浑身不得劲儿嘞。什么是炕？大概就是这样，炕中间是空心的，前面接着一口锅灶，可以从锅底下给炕烧火，这样炕就暖和了。我可以吹一口不灭的火在里面，这样晚上你就能暖和了。俺家九郎真贴心。小师妹，你简直是学锻造的好苗子啊！大师兄，记得给俺把房子外面弄好看点，墙上贴个红色的符子，显喜庆。知道了。聚灵阵，不行不行，小师妹还没有灵气入体，实践奇发阵，不成，攻击力太强，万一误伤小师妹怎么办？二师姐，三师兄平常这么财大气粗吗？你三师兄是狗大户，放心宰。小师妹你过来，我给你带了几样首饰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就是这戒指，这衣服，我暂时没有适合你的尺寸，等过几天我们去集市上买。二师姐不用买了，师尊给俺漂亮衣裳穿了。不错，师尊总算靠谱一次。小师妹，这赵雪峰上被我放置了5行防御阵法，阻挡一切有恶意的人进来，绝对安全。真的吗？老夫的胡子！臭丫头，你赔老夫的胡子！小长老，你来找学凤做什么？老夫就是路过，随便看看。萧长老，这赵雪峰布置的可是我从琉璃阁购买的5行防御阵法，专防心思不良之人闯入。您被阵法抵制，可想而知。居心不良。主人，他身上有陆书文的味道。女人，需要本王活吞了他吗？雪花，不要这么凶残，咱先讲道理。道理说不通，咱再动拳头，先礼后兵。谁说老夫居心不良？老夫是丹峰长老，丹峰那气候最适合你种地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？俺就知道你也是个不要脸的。当初俺比试第一，恁说俺是废物不收俺，现在看俺师尊不在，俺会种点地就都来当强盗。呸！小友不愿意也无妨。老夫拿丹药和药草和你换你种的东西如何？老夫乃天品炼丹师，什么淬体丹、蛇形草、百毒解，老夫都能拿出来。你有这么好心？姐姐，雪花需要蛇仙草疗伤，还有你三师兄也需要淬体丹。哼，不就是几瓶丹药吗？三师兄有的是，你拿着当糖豆吃。极品淬体丹，还有极品百毒解。女人，本王想吃蛇天草馅的月饼。千年蛇仙草极为难得，主人，你这三师兄果然有钱。俺的个乖乖，真让俺抱上富二代的大腿了。姐姐，这些东西我都有，等我恢复实力后，把宝库都拿给姐姐。不许绿茶发言。等你们养好病再说别的，现在都给俺乖乖吃月饼。千年蛇仙草，小友你没灵根不能炼丹，这东西你留着也是暴殄天物。千年蛇仙草，小友你没灵根不能炼丹，这东西你留着也是暴殄天物啊！有毒！刚吃了黑芝麻月饼，还没来得及刷牙。没毒，俺给你搓把血，洗洗就好了。老夫的头发！长老你别伤心，俺有一妙计，让你能长出头发。小友请讲。但是得用蛇仙草来换。师妹，我这儿有，不用问别人要。三师兄，咱现在要宰大户，不能用自己的物资。宰大户，莫不是痛宰有钱人一笔的意思？这词儿我喜欢。咋是白念的？我三师兄不是单修都能掏出千年蛇仙草，长老你一个炼丹宗师，手里的药草品质连我师兄的都比不上。三师兄是林家少主，整个修真界就属林家有钱，你让我拿什么比？3颗，换你立马长头发。收到。女人，你该不会是为了帮我要蛇仙草骗他的吧？本王太感动了，等本王恢复一定会对你好的。别胡说，我又不是骗，那真是门缝里看人都把人看扁扁了。黑芝麻可以生发，那么变异的黑芝麻月饼应该也可以长头发。长老，你吃了它，立马长头发。好吃，这头皮莫名发痒，老夫要长头发了，哈哈哈哈！小友，
等我找人谈好合作，下次来你这儿进黑芝麻月饼啊！小师妹，你我成了，我成了！啊！大师兄，你太厉害了！这么短时间你就改好了？哈哈，老子可是玄彻，这点难度算什么？大师兄，能不能在靠窗这边给俺打一排小创，3个小点的，一个略微大点的？没问题。呀！姐姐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俺给你们定制的小创，我们也有，都有做，都有。我们一家人齐齐整整，不偏心。我要大一点的那个。行。真是滋味啊！终于给俺睡上炕了。主人，我们恢复的速度太慢了，遇到麻烦根本没法保护你。姐姐，有什么能加快疗效的办法吗？要变强。有是有，但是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接受得了。姐姐，很困难吗？俺家那边有一种水果叫榴莲，被敲作水果之王，应该疗效会更强，但是嫩不定爱吃。榴莲月饼好吃。行，不睡了，咱们去种榴莲。小白，松土。栾妹加点飞料，小白下点雨，还有酒浪，稳度调一下。温度正好，干得漂亮。走，回屋睡觉，明早起来守榴莲。俺的天，这简直是报恩榴莲啊！姐姐，这是不是坏掉了？闻着好臭啊！没坏，就这个味道，俺闻着香得很。主人，你嗅觉不会也有问题吧？嫩信俺，榴莲这个东西，嫩吃了就会爱上它的。打死本王也不会吃这个。可我闻着好香啊！好你个浓眉大眼的，平日里看不出来你这么会奉承。好小白，等做出榴莲月饼来，第一个给你吃。好酒郎，给俺口火烤月饼。师妹，你看我给你带什么来了？师妹，你在干什么？三师兄，俺在做榴莲月饼，等弄好了给你吃。小师妹是受什么刺激疯了吗？这个味道真的能吃吗？师妹，你看，这是我给你定制的全自动烤炉，只需要在底下放进零食，然后把月饼放在上面，就能直接烤熟。三师兄，你可真厉害！可是三师兄，俺没有零食，这烤炉俺用不了。小事，师妹，这是一条上品灵脉，你拿着用，不够再跟师兄说。不，三师兄，你给的太多了呀！你三师兄的命可比这条灵脉金贵多了，要不是你，我还不知道有没有命花这些零食。小师妹，你就收下吧。三师兄，你放心，俺一定把你治好，让你活得比谁都久。好，师兄等着。来，恁尝尝这榴莲月饼怎么样？你们先别吃，让我来试毒。好吃，好吃，比闻起来好吃很多。而且奇怪的是，我吃了一口以后，再闻这味道就变成香甜的了。
我能感觉到我体内被怨气腐蚀的经脉正在加速恢复，是之前月饼的3倍，不，5倍。香，真香！比绿豆的还好吃。本王体内的暗伤也在恢复。照这个速度，我们只要连续吃上1年就可以恢复了。领先极品仙草疗效10000年。雪花，你之前不是说打死也不吃吗？本王收回前言，此物可封为御前第1饼。姐，雪花你怎么这么稀罕人呢？小师妹，你们在吃什么这么香啊？这明明是臭味儿。刚出炉的新品榴莲月饼，你们尝尝，你们尝尝。哇塞，我吃了口月饼就到元婴了。师妹，大师哥这是咋了？那个也有例外嘛，大师兄可能就是那个不爱吃榴莲的。那臭丫头绝不能留在赵雪峰，本尊就不信有人天天守着她。什么臭味这么浓郁？难道是那臭丫头死了，尸体腐烂形成？你们竟然光天化日之下吃会试，简直恶心！师叔，你进来的时候就没触发什么东西吗？什么东西？真是吃过瘾了。三师兄，你这阵法到底靠不靠谱？前些日子萧长老被阵法劈了，今天要杀俺的人大摇虎胆进来没触发阵法，不应该啊！唉，算了，来者是客，俺总不能让师叔你空着肚子走。师叔，来都来了，吃个俺刚做的热乎乎的月饼再走吧。你们不要过来啊！你们不要过来啊！姐姐，你把人家吓跑了。俺有这么吓人吗？你们太像反派了，手里拿着疑似毒药的东西，就那么齐刷刷的对着别人走，是个人就会害怕的。主人，你笑得我浑身羽毛都跟着站立。本王的女人就是与众不同。是主人。大师兄，俺想起来俺不是反派啊，反派明明是师叔。小师妹，你这笑声比反派还要反派。还好本尊机敏跑得快，要不然现在就被那群野蛮人给毒死了。靠月饼辅助疗伤，短短几日，怨气的治愈速度竟能顶我闭关数十年的效果。我这小徒儿的月饼可真是了不得。正巧月饼没了，去看看小徒儿做没做出黑芝麻味的。奇怪，太阳也没打西边出来啊，我这师弟怎么会来给我行如此大礼？不管你是何人，现在立马从我师弟身上下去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怎么不客气？当然是连你的灵魂带我师弟的肉体一起串成肉串了。该死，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你这个疯女人，教出一群小疯子，光天化日下胁迫师叔吃毒饼，简直有辱仙门弟子的名声。人出行，你平日里怎么挑衅我，我当看戏了。但你若想动我徒儿，剑可不长眼。你来赵雪峰做什么？看他们马上要被毒死了，你回去就等着给他们收尸吧。你下毒！水明月，你是不是耳聋了？我都说了，是你弟子们逼迫我吃秽物做的毒饼。秽物做饼？
有没有人为本尊发声啊？难道他们真的在用秽物做饼子？那就别怪我拿出当师尊的威严罚你们了。师尊，停下！师尊，你的伤好一点了吗？俺还给师尊做了黑芝麻味的，师尊要不要尝一尝？谁把我这么乖巧懂事的小徒儿带成这个样子了？我的小徒儿还关心我伤势如何，还为我做了黑芝麻的月饼，我怎么能怪他呢？定是别人带坏了他。主人，你师尊怎么啦？不行，和儿是女子，不能揍。这个更不行，身体不好，不扛揍。就你了，体修扛揍。师尊，弟子犯了何事，惹您教训啊？谁让你带师弟师妹拿秽物做饼子，还带坏了为师的乖乖小徒儿？师尊打大师兄的样子，像不像在捶面团儿？像。师尊，不是大师兄的错，是俺的发明的榴莲月饼。真是乖徒儿，现在还想替你师兄脱罪，这是多么善良啊！师尊，您这是对小师妹有多大的滤镜啊？师尊，真的是俺，不信你闻闻俺手上的味道，最浓嘞。这榴莲月饼竟然让我停滞多年的修为有所松动，已经摸到化神的门槛了。这人伤得不比本王轻，但他只是被怨气腐蚀，导致修为退步，经脉尚且未断。吃了主人的月饼，现在应该快要突破了。师尊，你慢点吃，别噎着。这赵雪峰竟然真能种地。能啊，俺过几天还打算扩大田地范围呢。这片地里的怨气在被稀释，小徒儿种地能净化地里的怨气。不能种吗，师尊？要是为难的话，俺就不扩张了，反正还够用。主人，你种的地能够吸食怨气，你师尊不会拒绝的。姐姐，你师尊这是高兴傻了？对。不，乖徒儿，整个赵雪峰，你想种哪就种哪，为师绝对支持。哪个不同意，让他来找为师。还是师尊好，有师尊的弟子是个宝。那可未必。小友，老夫又来了。上次那个生发的黑芝麻月饼，再给老夫来100个。萧，他来干什么？小徒儿，你这灵兽是空间系。嘿，是俺给小白身上放了个储物戒指，这样方便。是主人你习惯了吧？小白，看破不说破嘛。这里面有千株蛇仙草，品质不一，最好的是500年的，最差的是10几年的，都是大家来换黑芝麻月饼的。这些可以用来给雪花做一大批蛇仙草月饼了。要是下次能从别处搞来蛇仙草种子就好了。小长老，下次再有这种事儿，千万记得安啊。小友放心，咱这是长期合作。不过小友下次还要蛇仙草吗？这些蛇仙草够本王用的了。女人，你可以和他们换点别的。那麻烦萧长老让他们用变异的种子来换吧。萧峰，你头发和胡子怎么变黑了？原来宗主也在啊。这说起来，多亏小友的黑芝麻月饼啊。不是说这黑芝麻月饼是特意给为师做的吗？怎么别人比为师先吃上了？俺让别人先试毒，没问题，师尊再吃。俺让别人先试毒，没问题，师尊再吃。你们师徒2人说坏话，也不知道避着点老夫这个大生人吗？宗主，雾雪秘境3日后开放，届时还请您去主持大局。师尊，雾雪秘境是什么？里面有变异种子吗？秘境中有只存在于雾雪秘境内的变异天山雪莲种子，品质优异，可接百毒。这天山雪莲对你们疗伤有没有用？之前受伤时吃天山雪莲会有微弱的疗效，如果姐姐你做成月饼，或许能疗效更好。那咱去摘天山雪莲，回来种地里，给你们做莲蓉月饼。雾雪秘境历来都是2两组队，今年还是小玄子和荷儿组队前去吧。那俺和三师哥组队。不可，雾雪秘境内危机重重，你和凌霄不适合去，还是留在赵雪峰吧。小师妹，你怎么来了？俺当然是来参加雾雪秘境的呀。可是这个秘境只能2人组队进入，小师妹你一个人是进不去的。谁说俺一个人啦？这不还有三师兄吗？大师兄、二师姐，
这次我们赵雪峰可是全员出动了。三师弟，我知道你手中法器多，可是秘境里面危机重重，小师妹又没有灵力，你能保护好小师妹吗？真的？哟，这不是小村姑吗？这种秘境可不是你一个没灵根的废物能去的。如果你把身边的4只灵兽献给我，我或许考虑在秘境中保护你。怪不得恁俩组队呢，真是傻锅配傻盖，咋这么不要脸呢？你小师妹，组队进去地点是随机的，你和三师弟别乱跑，就站在原地等我们去找你们。陆兄不必生气，等进入秘境，他们和玄彻走散，到时候一个没灵根的村妹和一个拿不动剑的废物，还不是任我们揉搓？这怎么和赵学逢没啥区别？主人，你又回家了。三师兄，咱就上那儿扎营吧，那儿高，适合种地，而且师姐还不让咱乱跑，正好一边种地一边在原地等他们。啊，三师兄，你觉没觉得这地在晃？我也感觉出来了。三师兄，咱不会一进秘境就给巨鬼夹残了吧？主人面前哪有你放肆的地方？等等！啊，你是巨灵龟？大人，老奴找您找得好苦啊！这么多年没老奴在身边照顾您，您吃得好睡得好吗？蠢货闭嘴！别说了。再说，九郎的糗事都要被抖出来了。哈哈哈！你嫌本王油腻，本王还说你是个小娃娃呢。都不好，我成熟好。姐姐，他们都笑话我。九郎乖，俺最喜欢九郎了。主人哄人只会说这一句。上次也是这么说的我。女人，你为什么不说喜欢本王？俺都喜欢，能还有师兄、师姐、师尊，俺都喜欢。老奴已经很多年没见到少爷这么开心了。你住嘴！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龟伯，竟然被俺撞见了。少爷的主人怎么知道老奴叫龟伯？当然是电视里都是那么演的啦，少爷身边必备的管家伯呗。穴底下有土壤，三师兄，咱可以在这种地等师姐他们。是个好主意。你们上来，老奴带你们去上边，那里地势高，不容易被雪埋了。没人跟俺说巨鬼能跑这么快啊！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就是有点晕车，是有点晕鬼。地势能中，但是大师兄又不在，房子也不能先盖，咱今晚住哪儿啊？大师兄不在，但是三师兄在啊。三师兄，你还会盖房子？虽然我不会盖房子，但是你三师兄有超能力啊！不愧是三师兄，果然财大气粗。房子有了，该种地了。小白九郎、栾妹、雪花，老规矩，开干！种点啥好呢？主人，这个秘境明面上量灵气充沛，但实则地里无根，不足以支撑灵气生成，很快灵气就会短缺。那就种绿豆，灵气最足。行，那俺就种绿豆和小麦，等熟了做成月饼，咱未雨绸缪。地种好了，咱去找点东西，晚上做饭吃。三师兄，你去吗？去。我要是不去，被师兄知道了，非剥了我的皮。再说，我也确实放心不下你。我们会保护好主人的。你们先养好伤再说吧。栾妹，你说姐姐的三师兄认出你是他老祖宗了没？主人，你三师兄好像猜出我们了。栾妹，你别着急，俺三师兄不会跟别人说的。天哪，这是谁戳了业绩的窝，把业绩链握断了？师妹，这应该是攻击不成被反杀，并未中毒。行，晚饭送上门了，俺今晚给恁做口水鸡吃。主人，口水也能做菜吗？听起来怪埋汰的，
本王不吃。雪花，你每次都这么说。天天当打练怪，羞羞！你真要拿炼丹炉做饭？师妹，这可是赤金石炼成的丹鼎。三师兄，除了这个，咱也没有别的锅呀。主人，这些你是从哪儿来的？师尊怕俺饿着，给了俺一个储物戒指，里面放着各种食材佐料，让俺想吃什么自己做。我也是弟子，可从来没受过师尊这种关爱。师尊觉得你啥也不缺呢。还真有可能，毕竟咱师尊也是个剑修，穷的叮当响。修真界剑修的人设果然撑不起啊。女人，为何你手里有食材，刚刚还要出去觅食？预制品哪有新鲜的好吃？主人，什么时候能吃？小白这是馋了。九郎，锅下加点火，让水热起来。穿越前，俺在农村点不着外卖，学习之余就喜欢跟着网上的美食博主学做饭。没想到一招穿越，这技能还用上了。雪花，洗锅。栾妹和九郎，轮到你们上火了。主人，可以吃了吗？开饭。上品聚宝盆，师尊这是把家底都给小师妹了吧？老奴也有份儿。你是九郎家人，就也是俺的家人啊。家人之间不能厚此薄彼。星盘显示，他们就在这附近了。靠谱吗？星盘上刻着他们的身份信息，不会出错。就是不知道他们现在是不是还活着。等见到那个女人，我要她跪下来求我收下她的灵兽，或许我还能饶她一命。我们刚遇到野鸡群袭击，以我2人的能力也是拼死逃出的，何况那2个废物。玄彻花和不在，这次我看有谁会来救你们。有人来了，数量很多，准备战斗。是狼群，好像在追什么东西。救我！他身上有远古仙客的气息，身上被怨气严重腐蚀，急需救治。主人，月饼。别吐，这是俺做的榴莲月饼，能治愈你体内被怨气腐蚀的经脉。我的个乖乖，现实版狼王梦啊！师妹，万一有什么不对，你先跑。老奴扛奏，去当先锋。尔等为何前来？那只鸭子偷了我族疗伤圣药，害我族少主被怨气折磨，这才追杀他到此。无意间冲撞了您，请您赎罪。你偷人东西啦，怪不得被追着杀。偷东西可不是个好习惯，你得改。这个葡萄月饼可以治好嫩少主的伤，就当我替那只鸭子赔罪了，恁看行不行？无意间冲撞了您，请您赎罪。我做担保，你大可放心。姐姐，外面太冷了，得把她带进屋里疗伤。师妹，你带着他们进去吧，我在外面扔几个攻击阵法守着。仙友也进去暖和吧，老奴在门口守着。老奴皮糙肉厚，感觉不到冷。多谢贵伯。师妹，你知道这只鸭子的品种吗？这是柯达鸭，很可爱是不是？以后俺就叫你小柯了。三师弟，你和小师妹留在原地，我和大师兄这就往那边赶了。信号不好，等到了再说。这是修真界版的手机，这么先进，真是忙昏了头，竟然忘记给师妹你零检。小师妹，你先凑合普通的，等回去让大师兄给你做一块好的。这有什么区别吗？俺看着一样啊。我们手里这款是经过大师兄改良的，能发语音，你那个只能查看添加灵友聊天，不能发语音。三师兄，那咱俩先加个灵友吧。陆兄，你看门口这片血迹，定是他们遇见野兽袭击留下的。我看他们现在还拿什么嘴硬？门口有阵法的痕迹，我们就在这儿等到天明，他们总要出来的。外面有人，2个人鬼鬼祟祟，其中一个是陆书文。我不会把你们送给他的。少爷，陆氏族人擅长御兽，少爷您和同伴实力尚未恢复，要多加小心呐。谁说俺要出去了？三师兄设置的阵法覆盖整个营地，俺就在这儿等着大师兄和二师姐来。
大师兄变身后一身腱子肉，不给那个小白脸打趴下。仙门内不少女弟子爱慕陆书文，没想到师妹你给他的评价竟是小白脸，被他听到后又要气得脸色铁青。三师兄，你不懂，同样摇骰子，你摇俺就觉得赏心悦目，他摇俺就觉得阴风阵阵。小师妹，我就当你夸三哥哥我帅气逼人了。不是帅气逼人，是美貌杀人嘞。他们怎么还不出来？在里面说什么呢？哼，既然不出来，就把他们喊出来。里面的村姑和废物给我滚出来！现在给我下跪奉上灵兽，兴许还能饶你们不死。俺就说哪来的犬匪，原来是你这条歪国狗找到门上了。顾朝喜，你有本事就滚出来，跟我一决胜负！你跟俺一个没灵根的废物比试，真是脸都不要了。你们陆氏知道你整天在外面到处丢人吗？冷静，他在激你，不要中了他的圈套。哟，原来还是有聪明人的，俺还以为恁这些反派都没脑子嘞。顾朝喜，你不用在这大放厥词。秘境里的灵气逐渐稀薄，而你这阵法需要大量灵气作为支撑，等灵气耗尽，我看你怎么办。是哦，要不是你提醒，俺都忘了。三师兄走了，回去做月饼，这2条狗就当替咱看家护院了。主人，再给老奴一个尝尝呗。你不许喊主人。为啥？九郎，贵伯喊姐姐主人，喊我少爷，那我岂不是要喊你娘亲？九郎，你咋这么可爱呢？咱就各论各嘞，想咋喊就咋喊嘛。三师兄，这空中灵气减少，对别人是不是也有影响？这秘境中一向灵力充足，大家通常不会带补气丹进来。如今在这秘境中没了灵气，就等于慢性死亡。三师哥，恁是不是有很多灵油？你想卖月饼？平日大家肯定不需要专门补灵气的绿豆月饼，可现在这个就是救命良药啊！那些平日里舍不得交换的种子，肯定也会拿出来换绿豆月饼吧？雾雪秘境西北小木屋售卖补充灵气的月饼，有需要的仙友可携带稀有种子前来购买。小木屋前设有阵法，心怀不轨者勿入，小心竖着进来，横着出去哦。这阵法最多再撑6个时辰，等6个时辰一到，他们再也没有叫嚣的资本了。到时候我要将他们碎尸万段。陆书文，白衣教，别让我失望了。顾朝喜，别挣扎了，再过1个时辰阵法散了，没人能救得了你们。大姐，你谁呀？陆书们是为了偷俺灵兽，可你，俺到现在都不明白，你为啥揪着俺不放？俺除了当时比试，再也没见过你吧？顾朝喜，你得了比试第1，是不是很自豪很骄傲？我告诉你，你就算得了第1，也就是个没灵根的废物，一辈子也超不过我。俺明白了，恁就是看俺拿第1，自卑了呗。主人，他们嫉妒你，没办法，俺就是这么优秀，考试考不过俺很正常，恁无需自卑。顾朝喜，快点交出这几只灵兽，这等灵兽不是你这种废物该拥有的。俺不，俺就不。恁说气不气人？气死恁俩拉倒。等本王恢复，一口将他们2个全吞了。万一你把他俩吞了，也被传染变蠢了咋办？主人注意分寸，你现在越来越像反派了。顾朝喜，阵法马上就要失效了，到时别怪我将你千刀万剐，挫骨扬灰。还有这几只灵兽，既然不肯为我所用，那就全都去死吧。死到临头你笑什么？不会吧，恁不会以为俺和俺三师兄真在这儿等死吧？看来俺演技不错，让恁俩真以为俺这阵法要失效了。你什么意思？神仙子，这村姑谎话连篇，莫中计了。按字面意思呗，信不信的恁看着不就知道了。小白，把东西拉过来。俺这月饼灵力可真足，这月饼一个能顶数10瓶回气丹。三师兄，你说俺这月饼里面的灵力能维持住咱这个阵法需要的灵力不？这么多月饼，别说区一个阵法，就算整个秘境灵气消散，也够我们补充灵力了。恁俩要不要也来一块？可香可脆了。恁脸哪这么大呢？都要追杀俺了，还指望俺给恁月饼吃呢？别做白日梦了。顾
妖邪，若让我抓到你，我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他哪来这么多灵气月饼？不是说秘境灵气快枯竭了吗？可能是他种出的变异灵植做的。主人，人很多，起码有40-50人。看来不用我们动手，你也跑不掉了。我倒要看看这么多人，你能往哪儿跑？三师兄，是不是你那个灵间招来了这么多人？应该是了。老大人等会儿，俺这就准备开张。变异种子换绿豆月饼，一个绿豆月饼等于数10瓶晦气丹，多换多得，童叟不欺。这村姑还真摆上摊了。等这些人吃了他的月饼，发现是吹的，看他还怎么收场。我们走。主人，你真要拿绿豆月饼去换变异种子吗？俺一个人能力有限，看看别人手里有没有好种子，给你们种着疗伤。女人，等本王恢复了，那些欺负你的，本王统统消灭掉。行，那俺等着。还是小白省心。之前听都没听过，这能靠谱吗？数10瓶回气丹，真的假的？不会是骗人的吧？凌家少主凌霄发布的消息，本人也在这儿坐着，能有什么可骗人的？凌家第一首富就为了骗你几颗破种子？笑话！我先来。顾仙子，这是我之前在秘境中获得的变异生菜种子，不知能不能换？变异生菜，这个可以种出来给小白吃，帮他疗伤。你这种子能换1个月饼，但俺刚才听见你夸俺和三师兄了，俺挺着得劲儿，所以你可以去拿2个月饼。谢谢顾仙子，谢谢顾仙子。我突破了，我马上就可以去秋香了。什么？这月饼竟然还能突破！我有变异种子！顾仙子看我的！别抢，别抢，月饼管够，排队慢慢来。顾仙子，这是变异哈密瓜种子，我知道有点普通，但我手里就这个拿得出手。您看便宜点，换1个月饼成不？你实诚，俺愿意跟你换。你去拿月饼吧。顾仙子，你看我这个。你这个俺换不了。凭什么他们都能换，就不给我换？是不是欺负我是散修？这和你是不是散修有什么关系？你拿出俺想要的东西，俺就能和你换。你这种种子就是普通的变异西瓜种子，不够独特，量也不大。俺又不是冤大头，凭啥跟你换？就你这破种子，还怕骗你呢？扔地上都没人捡。下一个。收着了，换到了，真的能换到。月饼都是我的。偷东西的话，后果自负。顾仙子，请过目。主人，这是千年人参的种子，属木，对我有奇效。这种子俺收了，以后还有类似的，随时来找俺换。就这1颗了。行，那有需要再来啊。栾妹、小白、雪花，恁3先别急，等回了赵雪峰，俺就给恁把种子种出来做月饼吃。九郎也别急，俺想办法找到你需要的灵芝种子。姐姐，我想快点恢复保护你。主人，之前进秘境时，我们就隐隐觉得不对，当时还以为是感知错误。现在空气中的灵气逐渐散去，地底大量怨气开始渗出了。现在我们所处的秘境看起来就是一个巨大的怨气场。那恁说，这怨气是本来就有的，还是别人给加进来的？像是地底某种封印裂开，导致怨气渗出。那咱岂不是误入封印禁地了？也可以这么说，但是我倾向于大部分修士并不清楚这里本身的属性，要不然也不会将这里作为每年的试炼场所。唉，俺也听不懂。不过等出去了，俺可以去问问师尊。主人，你师尊也在镇压怨气。赵雪峰的怨气之所以没有泄露，就是因为你师尊在以身镇压，
不过吃了主人你的月饼，你师尊体内的怨气应该被压制一些了。临走前，我在屋内给师尊留了一桌月饼，也不知道师尊发现没。早发现了，师尊还通过灵简将我好一顿骂，说我胆大包天，肆意妄为，带坏小师妹。多谢三师兄替俺背锅。不过这雾血秘境确实出了问题，灵力消散速度太快了，现在空气中残存的灵力已经不足40%。本王还察觉到水元素在急速消失，等水元素彻底没了，这里的灵气也会消失干净。到那时候，这秘境就会变成一个顶好的杀人机器。我们必须尽快找到天山雪莲种子。哼。顾朝夕，你的死期到了。等大师兄和二师姐过来会合了，咱就出发去找天山雪莲种子。估计他俩不知道被什么困住了，灵简暂时联系不上。那咋办？不会是出什么事儿了吧？姐姐，你大师兄和二师姐修为高深，在这秘境内应该没有大碍。大师兄是体修，二师姐也不是寻常丹修，小师妹你就放心吧。俺没听懂，丹修不是都没啥战斗能力吗？二师姐真没危险吗？等你看到二师姐出手就知道了，她可不是任人宰割的丹修。小柯他还没醒吗？他伤得很重，还需要一段时间恢复。行，那咱就等着大师兄二师姐会合，也等着小柯恢复。主人，我想吃5仁月饼，那个对我更有效。小白，你牙口真好，本王只有2颗尖牙，怪不得我不爱吃5仁月饼。雪花吃月饼都不是用嚼的，直接吞下去。没事，雪花，俺给你做软和的吃，保证你不拉嗓子。准备完毕，绿豆得给雪花吃，5柔得给小白吃。不好，有敌袭！是陆书文，他在控制兽群，准备对我们进行袭击。三师兄，咱这阵法能扛得住兽群袭击不？阵法是消耗品，如果他们持续攻击，不一定能撑得住。如果只是兽群，倒是不用害怕，少主可以用神兽威压抵制对方。但陆氏族人擅长御兽，少主实力还没恢复，怕是抵抗不了姓陆的控制啊。九郎别怕，我扛揍，能顶。姐姐，这阵法撑不了太久了，本王和他们拼了！别冲动，我们实力恢复不足30%，暂时对付不了。那怎么办？难道要眼睁睁看着姓陆的把我们抢走，然后把主人杀掉吗？身为5大元素神兽，竟然宁愿跟从一个废物，也不愿归顺我陆氏。我呸！你们陆氏向来把灵兽当死士对待，那都是一些低等灵兽，怎么能和你们5大元素神兽相比？恁咋这不要脸？人家都开灵智了，恁凭啥操控他们的人生？你们和那些低等兽群不一样，只要你们愿意与我签订契约，我陆氏不会那么对待你。汝等卑贱之人，也配本王俯首称臣？若本王实力还在，你也配在本王面前叫香？你们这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难道俺刚传来没几天，这就要下线了吗？龟伯，你吃，俺有很多月饼，你多吃。小友不用内疚，少主在此，老奴不能眼睁睁见他遇难。谁要你燃烧血脉救我的？我不要你死！是俺太没用了，什么也不会，保护不了你们。主人，是我们太弱了，还没恢复实力，连陆书文的御兽秘术都抵挡不了。主人别担心，我们不会让他们伤到你的。姐姐，我们伤了本源灵力，需要休养一段时间。这个灵气罩子足够支撑到你师兄师姐来找你们，千万不要出去。主人，我这后背体内伤势还未恢复完全，最近别让他动用剑修的力量。我和他们拼了！栾妹说你还没恢复好，暂时不能动手。
马上到，准备点吃的，饿死姐了。小师妹，谁敢袭击我师队，看老子不剁了你！老子是玄彻，值我一锤！敢动我小师妹，姐要将你砸烂脸大去！小师妹，刚刚没说完的话，大师兄和二师姐到了。三师兄，俺看见了。二师姐，她不是个单修吗？二师姐是个小时候被大师兄当体修养的单修。你们看，沈莲去偷袭顾昭喜了。骗傻子呢！想在姐眼皮子底下逃跑，没门儿！你敢骗老子，老子锤死你！哎，二师妹，她被你丹庭压死了？没这么脆弱吧？死不了，别喂了，好几个口味混嘴里，都分不清是啥味儿了。没事，人没事就好。等你好了，俺都做给你吃，让你好好品尝到底是啥味儿。少主他们伤了本源灵力，需要休养一段时间，最好有大量灵力补给。这是师尊给俺的手镯，先把九郎他们放进去，俺把绿豆月饼都摆开，这样里面算是个小型聚灵阵了，方便疗伤。龟伯，你也受伤了，俺把你也放进去一块疗伤吧。多谢小友。世杰这人不会断气了吧？三师兄，你也被判作知？没办法，我和师姐都是大师兄带的，都沾点体修味儿。俺也要学，不能就俺不会。小师妹这小身骨还是算了，我怕练坏了，师尊找我麻烦。快看，还有一口气。说，谁派你来找俺麻烦的？会有人替我报仇的，到时候你们都得死！这人咋了？咋突然口吐白沫了？服毒自尽了。这不是本人，只是个1比1的替身傀儡。白衣角。大师兄，二师姐，恁俩都吃了100多串了，真不会急事吗？小师妹，你是不知道我们这几天过了什么苦日子，就没吃上过一顿饭。香，小师妹，你做饭真是绝了！谢谢小师妹，辛苦了。俺啥忙也帮不上，给恁做顿饭还是行的。小师妹，你这也是个丹顶吧？被你用来做饭了。看来咱们赵雪峰没有一个人能正常用丹顶。能看这丁高呆胖瘦正好做饭，还不怕火大炸锅了。还好大师兄来了，能用火灵根点火，要不然空有食材和丁也没用。也不知道九郎他们啥时候能恢复好。小师妹别难过，他们可是5大元素神兽，一定会恢复的。对了，师兄，元素神兽是啥？在赵雪峰的时候，师叔提起过，当时俺忙着种地，也忘了问小白他们这是个啥。5大元素神兽？那你身上那只玄风鹦鹉岂不是青鸾？对啊。三师弟，你家老祖宗就跟在小师妹旁边，你以后咋称呼小师妹啊？没事没事，栾妹早就知道了。当初三师兄给了一滴血，栾妹一闻就认出来了。不过栾妹说了，辈分各论各的，不耽误。小师妹，5大元素神兽分别是火灵根九尾狐、木灵根青鸾、水灵根相柳、土灵根白泽，以及金灵根宝灵鼠。他们千万年来一直守护着这片大陆。直到白衣教出现，他们为非作歹，打压杀害大陆上的一切天才和守护神兽，不断制造怨气，试图用怨气代替灵气。三师兄，怨气是什么？人一旦作恶或是修炼走火入魔，体内的灵气就会转变为怨气，怨气会吞噬灵气，而这种消耗是不可逆的。这么说来，怨气每增加1分，灵气就会减少1分。
长此以往，整片大陆就会被怨气包围。就是这样，所以小师妹，你做的月饼格外关键。在此之前，这世间还没有能将怨气转换成灵气的存在。安的月饼这么厉害，很厉害，比极品丹药还要厉害。那俺就多做月饼，将这片大陆上的怨气消灭干净。小师妹有志气，来干串。幸亏二师妹是个丹修，带了很多回气丹和炼制的灵草，要不然我们真就栽在这个秘境里了。发生什么了？按理来说，你俩2个元婴期打不过也跑得过啊。别提了，我们遇见狼群了。那狼嘴里叼着小师妹的月饼，我俩寻思是不是抓了你俩，就上去好好理论。谁知道他把那月饼保护的厉害，我连靠近都靠近不了。二师妹，你那是好好理论吗？你举着鼎就冲上去了，我拦都拦不住。纯属误会，事情是这样的。饿死我了！到最后，我带的回气丹和灵草都用完了，灵力就剩1点了。还好大师兄是体修，要不然这陆书文咱还真打不过。大师兄、二师姐，嫩吃这个能补充灵气，比回气丹好使。多谢小师妹。还好有小师妹，要不然在这秘境里没有灵力，还真是不习惯。小白他们之前跟我说，这秘境内不太安全了。既然俺也和恁会合了，明天咱就出发去找天山雪莲种子，找到后咱就出秘境，回昭雪峰找师尊问问吧。我估计师尊应该是生气了。除了刚进秘境那日他给我发消息，让我好好照顾你和三师弟以外，后面不管我发什么消息，师尊都不理我了。等回到昭雪峰，再跟师尊赔罪吧。大师兄，帮忙，帮俺把这些野狼和黑熊烧掉毛，俺带着当备用食材。小师妹所言极是。顾朝夕，再让你们逍遥几日，等到秘境彻底崩坏时，你们谁也出不去。到那时，正好将你们一网打尽。小可还没醒，俺要不要把他也放进手镯里？最好不要。小柯现在是被怨气侵蚀经脉，过多灵气干涉容易出意外。行，那就抱着走吧。这里我来过好几次了，天山雪莲大体方向在哪儿，我心里有数。不过天山雪莲有乌鸦族群看守，他们世代守在那儿，就是为了禁止外人拿到天山雪莲。乌鸦群很厉害吗？不好惹，但也不是完全没办法。先到了再说。行，咱再出发。二师姐你好厉害啊！俺看这到处都是白茫茫一片，你是咋分清路线的呀？雪地之下还有微弱木灵气残余，凭借灵气就能记住路线。小师妹，你还好吧？俺没事。之前九郎在怀里可能偷偷给俺加过保温咒，现在一时半会儿适应不了温差。小师妹早说呀，看不起三师兄是吧？师兄手里啥都有。别小瞧这披风，看着单薄，里面蕴含着暖阵，穿上后保你不冷。谢谢师兄师姐。哟，这不是林家少主吗？当不成剑修就改他当保姆，一个废物也敢来雾雪秘境，原来是剑锋的两废物。剑锋混不下去了，来秘境里丢人现眼。给我放尊重点，我可是你堂兄。二师姐，这真是三师兄堂兄？咋三师兄面若冠玉，他这堂兄长得咋这么磕碜？师妹说的对，他可不是我堂兄，我林家没有这么臭不要脸之人。你不过是个拿不了剑的废物，也配！三师兄好厉害！两位还来吗？凌霄，你这个靠外物的废物，敢不敢光明正大比试一场？恁这些反派真傻！俺三师兄现在是副修，难道跟你一个剑修比剑？
怪不得俺三师兄说他家没你这种脸皮厚的人。一个亲娘害死原配夫人，把亲大哥搞死的人，有什么脸拿自己和师弟比较？莫非他想取而代之，看上俺三师兄的位置了？我有回气丹，耗灵气也能将你们耗死。等你们没灵气了，看你们拿什么跟我比！俺虽然没有回气丹，但是俺有绿豆月饼啊！你们怕是癔症了，区区吃食怎比得上我这回气丹？是吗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这绿豆月饼怎么比我的上品回气丹效果还要好？为什么？之前你是剑修的时候我比不过，现在你都变成废物了，我为什么还是打不过？你心术不正，又根基不稳，练什么都是白费功夫。三师兄，那个扔符纸太费劲了，等回去俺给恁画个符纸手枪的图纸，再麻烦大师兄给做一下。到时候三师兄恁加进去符纸，光按钮就能往外呲连发，可省劲儿嘞。小师妹，图纸在哪儿？老子现在就能做。大师兄，冷静，冷静啊！俺现在画不了，咱得先去找天山雪莲啊！是我失态了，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。你们不准走，一定要打败你，证明我自己。三师兄，这脑子有啥毛病啊？咋跟个狗皮膏药似的，粘上就甩不掉嘞？我早就发现这里是乌鸦群的地盘了，你们就在这儿陪乌鸦群慢慢玩吧。我们先走一步。大别活人呢，这是！他们用了转移类的符纸离开，现在我们处境有点危险了。乌鸦群有些多，我们对付起来有些困难。要不咱先跑路暂避风头，等乌鸦群冷静了，咱再回来呗。完了，被乌鸦群盯上，只要没有第一时间离开，就跑不掉了。他们会一直追杀你，直到确认敌人死亡。糟糕，符纸对他们不起作用。小师妹，软妹他们还在沉睡吗？还没醒。乌鸦群现在根本就是在戏耍我们，他们不给我们致命的伤口，是想慢慢将我们虐杀。大师妹！小可，恁终于醒了！俺看恁睡了好多天，都害怕了。恁这是咋了还不醒？恁现在有没有哪不舒服？主人，谢谢你救了我，我体内被怨气侵蚀的旧伤好多了。小可，现在这不是叙旧的地儿，等俺逃脱这群黑乌鸦，咱再聊哈。主人，让我来和他们交流。小黑，为何要在此处作乱？不分旅游的恶意商人。尊上，真的是您？您还活着？是我，当年我被白衣教追杀，身负重伤，被怨气侵蚀，后来被主人侥幸救起，治愈身体，这才活了下来。你还没告诉我，为何在此作乱？这里因为有着天山雪莲净化怨气，是秘境内仅存的未被怨气污染的地方。这些年来，不断有人前来想要毁坏天山雪莲，我无奈之下，才让族群加大巡逻力度，发现有人前来直接驱逐。是否是一些梳着麻花辫、戴着白色面纱、身穿白衣的组织？尊上所言极是，就是他们。他们当初前来毁坏数朵天山雪莲，怨气直接污染了这片领域。是我加大巡查力度后，数百年天山雪莲重新长出，这才驱散了这里的怨气。辛苦你啦，小黑。尊上，现在天山雪莲就只有一朵成熟的，您主人。恁放心，俺不要成熟了天山雪莲，俺只要天山雪莲的种子就种。那这倒是好办，天山雪莲种子盛产很多，但是普通人根本种不出天山雪莲，这种灵植极难存活。放心，种地这块俺是这个。
这种种子终于让咱拿到了，咱这就准备回赵雪峰吧。虽然说有小师妹的绿豆月饼补充灵力，可是这空气中灵力缺失，我总有种窒息感，喘不上气来。我也是。我也一样。辛苦师兄师姐带俺来找天山雪莲种子，等回去后俺马上就研发新品月饼，犒劳你们。一言为定。差点忘了龟背还在储物手镯里面。龟背，俺马上要回家了，不知道你想不想跟俺一起走？老奴受秘境的约束，不能离开，麻烦您替老奴照顾好少主，老奴就感激不尽了。龟伯，你放心，九郎是我的家人，俺一定会好好照顾他的。不对劲啊，师尊怎么一直不回复？二师妹，你来试试。师尊，秘境暂时出了点问题，你们可能要多在秘境里待一段时间了。你们小师妹的储物戒指里有吃的，坚持一段时间。师尊，那你秘境失控了，我们都被关在里面了。既来之则安之，既然师尊说咱在秘境里等消息，那咱就听师尊的。反正小师妹的戒指里有很多师尊给的预制菜，还有很多野猪和狗熊。小师妹，啥叫预制菜？就是预先做好，到时候一热就能吃的菜。哦，就是不新鲜的呗。二师姐放心，咱应该还吃不着预制菜，那些加了保鲜粥的野猪、黑熊也够咱吃一段时间的了。不过被困在这秘境里，没有月饼补充灵力可不行。等小白他们醒了，俺还是得继续种地。主人，我们醒了。小白，恁这醒得太及时了。多亏了姐姐的绿豆月饼，让手镯里灵气充沛，我们才能这么快恢复醒来。主人，我们不在的时候，有没有人为难你？俺和俺师兄师姐来找天山雪莲，途中遇到乌鸦群，幸亏小柯及时醒了，救了俺几个。乌鸦群是远古仙鹤的附属族群，自然听命于小柯。小白，五仁月饼好吃不？好吃，主人再补点货，不够吃。补，都补。恁现在恢复了咋样了？那天能昏倒后给俺吓得不轻。女人，本王看到你哭了。不许瞎说，俺那是被沙子迷了眼，才没哭呢。姐姐，虽然我们本源之力被抽干，但怨气也被清化了许多。这次我们大约恢复了40%实力，这不是比原来多恢复了1成？恁几个真棒！主人，你是想在这里开辟田地，还要继续种地吗？俺师尊传信是个秘境，一时半会儿俺算是出不去了，都被关在这儿了，所以俺准备在这种地给你们疗伤。姐姐，这里的怨气泄露越来越严重。俺虽然看不见，但是能感觉到这地旱的厉害。应该就是怨气剧增导致的灵力失衡，所以秘境才自动关闭了。女人，你种地正好也能净化这块区域的怨气，只要灵气压过怨气，你们就能出去了。那还等啥？俺这就准备种地。小白，开工啦！俺先把这些卖黑芝麻月饼得到的麝仙草给种了，熟了之后，俺给恁做仙草流心月饼。这个好吃吗？老好吃了，又软和又好吃。雪花这个正适合你。不错不错，土壤好，湿度和温度都适中，肯定能够大丰收。小白、九郎，咱快摘麝青草。小白，你拿生菜等待会儿种上，晚上给你烤肉包着吃，效果更好。吃肉吃肉，好香啊！姐姐，这次的月饼闻着就提神醒脑。这次的月饼再诱惑本王，本王想吃的心快顶不住了。女人，本王实力恢复将近5成，能稍微的保护你了。俺之前看画本子都说神兽会化形，这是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，本王可是5大元素神兽之一。好雪花，你现在实力恢复5成，能不能化人形给俺看看？主人，雪花犹豫了，她根本就不是真爱主人。要主人帮我找那么多麝仙草，率先恢复到5成，我肯定化形给主人看。我也是，姐姐，我也想给你看。九郎别急，俺肯定能给你找到火元素的灵芝疗伤。俺也是。小白，你咋学俺说话呢？你们知道什么？本王不是不愿意。那是为啥？雪花，你要是有难言之隐就不用说，俺尊重你的隐私。不是这样，是因为本王化作人形，脸上也会有蛇鳞的存在，很凶的，本王怕吓到你。不会的，不管恁长啥样，俺都不会嫌弃恁的。说好了，咱是一家人。女人，是你说不怕的。你看，本王就说很凶，会吓到你吧？俺是看雪花长得真帅，看愣神了呢。雪花你一点儿都不凶，俺觉得可爱还来不及呢。
雪花，你咋变回去了？俺还没摸够呢。还没恢复好，支撑不住人形太久。姐姐，她害羞了。等我能变人形，姐姐愿意磨多久都行。朽狼，你这个死绿茶！接下来咱种生菜。小白，你看看，之前我们在森林幻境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薅了很多蔬菜种子？咱今天一块给种上，晚上一块包着吃烤肉。苦脆、黄瓜、面条菜都有。大师兄，你真是神速，这就把烧烤炉做出来了。小师妹，你给的图纸详细，我还没怎么发挥就做出来了。不仅好吃，而且我体内的经脉还在恢复。主人，我还要敞开吃，管够。小师妹，你这搭配绝了。小师妹，你这厨艺我真怀疑你是不是极品范灵根，怎么就做的这么好吃，还有奇效呢？三师兄，你这话说的俺喜欢，以后谁再说俺没灵根，俺就说俺是极品范灵根，加盟他们。灵简里大部分修士传信说辟谷丹都吃完了，严重缺粮，幸亏有小师妹在，我们才能每天都吃上热乎的饭菜。秘境里不是有野猪和野鸡吗？小师妹，咱是因为有绿豆月饼，才能肆意运用灵力。那些修士回气丹早就吃完了，灵力也枯竭了。现在空气中的灵力含量很低，他们根本就没办法去打猎。猪手垛里还有很多野猪及黑熊肉，俺算过了，就咱1年肯定吃不完。我们在这儿发放免费盒饭吧。真的吗，小师妹？需要什么东西来换吗？在咱面前，俺不收费，能让人吃饱。要想加餐的话，还是老规矩，用灵芝种子来换。主人，你种地有效，我们这边的怨气大幅度减少，灵力在逐渐增加。我恢复了一半实力后，感知到地底下有巨大的封印，现在封印在逐渐松动。能看见地底下面封着什么不？可能是当初被我们封印的白衣教成员。时过境迁，地势改变，掩盖了原来的表面环境。他们正在蠢蠢欲动，想要突破封印。灵气越多，越能压制怨气，他们就无法突破封印。那这好办，俺多多种地，卷死他们就行了。俺就不信他们一些心思不正的人能卷过俺这个刚经历完高中3年折磨的山东尹。咱今天就种这一个，先给栾妹也恢复点实力。咱这人参谁能给拔出来？小师妹，你又种出什么好东西了？大师兄，真是瞌睡来了，有人递枕头。俺刚寻思个人参咋拔出来，你就来了。哈哈哈，小师妹，你这是种地呢，还是盖萝卜房子呢？大师兄，俺这不是萝卜，是人参。哼，包在我身上。小师妹，你离远点，我怕待会儿砸到你。老子是玄彻，小小人参，给我起！妈呀，大师兄1年这衣服钱也得花很多吧？姐姐，你大师兄的衣服是特制的，破了可以重新锻造循环使用。不过也有最高锻造次数，超过就真的废了。小师妹，人参给你放这儿了，我再去看看二师妹和三师弟，他俩清早就在捣鼓什么霹雳爆炸丹，我总感觉有点不放心。大师兄放心，二师姐和三师兄都是有分寸的人，肯定不会。我说加甜粉，你别给我加银粉，你是不是故意找茬？大师兄，要不你还是去看看吧。大师兄真是年纪轻轻，又当爹又当妈，还能抽空当师尊，这比生产队的驴都牛。栾妹，你这不能一次性吃完吧？主人，吃这么多我会不消化的。那还是施加保鲜咒后放进储物手箬里，留着慢慢吃。栾妹，看俺给你做人参绿豆沙月饼，绝对效果翻倍。月饼，嘿嘿，真好吃。
主人，我实力也有所恢复，可以短暂维持人形了。原来俺家栾妹是个这么高挑的大美女。主人，你喜欢吗？喜欢喜欢。主人，你是喜欢我，还是喜欢雪花？怎么来到修真界也逃不开这种是喜欢妈妈还是喜欢爸爸的难题啊？都喜欢，恁几个俺都喜欢。没关系，主人，他们都是男生，只有我是女生。每天晚上我可以和主人一起睡觉。菲比，主人建议这个下次做成人参5仁月饼能更好吃。小白，你真是人设不倒嘞！小师妹，师尊刚传来消息，秘境一时半会儿打不开，让我们保护好自己。三师兄，俺有办法打开秘境。啊？什么办法？栾妹说，是因为怨气超标才导致秘境自动关闭的。只要俺种地压制怨气，让灵气重新超过怨气，这秘境自然就会开启。有人来了。说得很好，但可惜你们马上就要死了。哼，先弄死那个穿黄衣服的，别让他继续种地。保护姐姐！早就想收拾他们了，没想到自己撞上门来，正好给本王送上门练练筋骨。嘶嘶！敢打老子的小师妹，看俺不一锤将你锤成肉饼！大师兄，等等我，我也来了。小师妹，看样你的这种地真是精准拿捏住白衣教的命脉。俺打蛇还打七寸了，白衣教这群畜生，不打到他们疼，也不长记性。他们怎么能操纵乌鸦群？刘火口！和陆书文一样，服毒自尽了。姐姐，你歇一会儿吧。俺得抓紧种，他们盯上恁了，俺得让恁快点恢复。主人，我们已经恢复了不少了。不够，他们能来一次就能来第二次，下次来的可能更多，俺不能让恁再陷入危险了。主人，我们陪你一起种。菜地又扩大了一圈，照这个速度下去，俺迟早能把怨钱压下去。小师妹，又有好几个修士发灵简问我，咱这个盒饭啥时候开始卖？辟谷丹全吃完了，灵气又稀薄，别说打猎了，他们连火都生不起来。他们都甚至想花灵石买盒饭，真是被饿怕了。这几天俺光种地去了，都忘了盒饭这事儿了。三师兄，麻烦你传信出去，今晚开始吃不上饭的人可以来这边领盒饭，不过味道俺不会做太好。这是为什么？人心叵测，如果俺把饭做的好吃了，那么就算是有辟谷丹不是真正需要这份免费盒饭的人，也会来蹭饭，占用吃不上饭的人的资源。我明白了，师妹，你是想把盒饭味道做差一点，让真正需要的人都能吃上饭。对，俺就是这个意思。不过俺也会做一锅味道好的，有想吃的可以继续拿灵柴种子换。顾仙子，这盒饭真免费领？对，大家同为仙门弟子，现在被困在秘境中，俺能帮一把就是一把，这边的盒饭都免费。顾仙子，那顶礼是什么？
那边是付费的炖熊掌，俺还是老规矩，拿灵培种子来换，火元素和土元素优先。顾仙子，我是散修，没什么灵芝种子，只领免费盒饭行不行？行，咋能不行？俺在这摆摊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大家都吃饱饭。多谢顾仙子，我已经3天没吃饭了。别哭了，秘境1天不开，俺就在这儿送免费盒饭1天，肯定不会让恁饿死的。王师兄，又见面了。顾师妹，我是来用变异种子和你交换炖熊掌的。俺就感觉王师兄这还有好东西。姐姐，答应他，这是极品火灵芝种子。王师兄，你都和俺换啥？俺都跟你换。顾师妹，上次的月饼还有吗？我还想和你换些月饼，还有鼎里炖着的熊掌，闻起来也怪香的。主人，这买卖稳赚不赔。王师兄，这些月饼都给你，困在秘境这几天的饭俺也全包了，就是你以后有啥种子还要记得俺呀，俺都收。等以后再说。王师兄，你在抖抖呢？你戒指里真没有别的灵芝种子了吗？尤其是土元素的，你再好好想想呢，是不是忘记了？师妹，土元素的是真没有。看样王师兄还有别的存货。小师妹，这几天换来的种子够你种一阵子了。够种一阵儿了，等把这片地全都种满，灵气应该就能压过怨气了。这2天我能感觉到地下怨气渗出的速度明显缓慢了。师尊又传消息了，说秘境还在封着，让我们继续等着。我听着他那边好像还在跟人打架，那咱就再加把劲儿，多种点地，早点让灵气压过怨气，也好早日回家。小白、九郎、栾妹、雪花、小可，开工了！极品火灵芝，俺终于种出来了。姐姐，做月饼，九郎迫不及待的想恢复了。知道，俺专门给你种的。等着，俺给你做灵芝红豆沙月饼，保证比之前的都管用。姐姐，恢复了至少50%的实力，体内的火灵力明显回来了。太好了，俺再多种点，争取让恁早点全好。九郎真俊，耳朵也萌。九郎这次可是出风头了。等本王再恢复1成，也能化形更久。小师妹，符纸快用完了，剩下的几张得省着点用。没事，三师兄，咱营地里也不出去，安全的很。他说没符纸了，没符纸他就是个废物了，到时候把他俩都咔嚓了，盒饭月饼都归我们，还能卖个好价钱。凌霄，等你符纸用完，我看你还拿什么狂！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不可能！你一个废物，怎么还能拿剑？谁告诉你们我废了？三师兄，你！恁俩说说，谁派恁来了？说了，俺让三师兄不打恁。不说也行，俺正好缺人试毒，恁俩一人吃1块，俺就放了恁。顾朝夕，你敢！恁说俺敢不敢？胡说！是沈炼，沈炼派我们来的。他说只要将你们灭口，就能让我成为少主。啊！恁是不是脑子不好使啊？这话放俺村里面3岁小孩都不能信，恁信了？那我怎么办啊？错过这次机会就没人能帮我了。智商比不过一头成年野猪。沈炼也算是走投无路了吧？
通过这次教训，俺希望他能记住，花香蕉的钱只能请到猴子。既生笑，何生绝啊！还不快滚！等着我杀了你们吗？沈炼、陆树宁、白衣教全都在盯着俺。这鬼地方四周都是敌人，看样俺得加快重提速度了。姐姐，弟弟的怨气少很多了，而且封印也变得更加稳固。这是好事，证明俺种地这个方针策略是正确的。谢谢你，小柯。菜被下毒了。这里的地表不再泄露怨气，说明这毒不是从从底渗上来的，而是有人故意下的。他们想让俺断粮。菜地被下了毒，摆明是想逼咱失去战力。与其悬在头顶等着不知道啥时候落下，不如咱把他们引出来。怎么引？咱可以集体装中毒啊！那到时我们几个都躺下，说是吃了毒菜做的月饼。消息传出去，他们肯定会上钩。意思是让他们以为已经得手了，反打一波。对，俺就不信他们听到把咱逼到这个份上的消息，还会忍住不出来收网。等他们露面，本王就可以将他们一网打尽了。到时候我给你们望风，你们看我脸色行事。他们来了。哎呦，俺的肚子咋这么疼？顾朝喜，你也有今天。这些灵兽终于归我了。陆道友，好久不见啊！你们炸我！俺等你很久了，还以为那又要当缩头乌龟了。撤！他跑了。他手里有传送符，我们拦不住他。又是死尸，全都是服毒自尽的。不用松土也没有结块了，土质比原来好太多了。那有没有觉得这土里的灵气变多了？小师妹，你说的对，弟弟的怨气在迅速消退，土里的怨气全部消失不见了，灵气从底下溢出来了，底下封印也彻底的稳固了。主人，远处的雾气在散，秘境边缘的天幕也跟着在变淡，秘境限制要消失了。钱没了。是谁毁了我的月饼仓？这像是冲着什么东西来的，他们在土里不断挖坑翻找。是谁？谁干的？俺的菜地。姐姐，怨气浓度很高，不是一天形成的，至少被翻了3、4天。恭喜你们从秘境活着出来，
只可惜晚了一步。你把俺师尊弄哪儿去了？水明月，他跑得可快了，我还没来得及抓住他，他就溜了。不过放心，他也不是全虚全尾跑的。你看那儿还给你们留了点东西纪念。你毁了俺的菜地，拆了俺的家，伤俺师尊，这些账俺会一笔一笔跟你算。姐姐，你师尊会没事的，我们一定帮你找到他。女人，她身上有兔宝灵属的味道。沈莲身上沾染了兔宝灵属的气息，我们5大元素神兽彼此有所感应。现在我恢复了近5成实力，不会感知错。沈莲她一定接触过兔宝灵属。想找兔宝灵属，那就来金凤山找我吧。对了，水明月也可能在那儿哦，如果他还没死的话。你说什么？这个是俺刚拜师那天师尊剑上佩戴的剑穗，可现在却被弄脏了。姐姐，我们一定会找到你师尊的。主人，脏了我帮你洗干净。女人，本王说到做到，谁敢动你的人，本王就灭了谁。主人，我们还在。俺师尊不见了，家也被拆了，但那们都还在，俺就不怕。金峰山，俺去定了。这怨气比俺想的还重，要是就这么走了，赵雪峰用不了多久就会变成第2个雾血秘境。姐姐说的没错，赵雪峰底下本来就压着怨气，之前是你师尊用自身灵力镇着，现在你师尊不在，封印破了，怨气正在往上涌。如果不立刻处理，最多7天，整座山都会被怨气吞掉。那就先不走了，种地。主人，种什么？种这个。天山雪莲能净化怨气，俺在雾血秘境试过了，好使。得亏俺在雾血秘境薅的种子够多，要不然还真不够用。照这个速度，3天就能把怨气压下去。那还等啥？摘雪莲做月饼。嫩都来尝尝俺刚做好的这个新品，叫莲蓉蛋黄月饼。这个比我想的好吃。莲蓉配蛋黄，确实不赖。长时间待在这种怨气里，谁知道会不会被感染？先吃个预防一下。反正天山雪莲能净化怨气，吃了肯定没坏处。有道理。那我再吃一块，巩固一下疗效。大师兄尽管吃，月饼管够。反正雪莲还能再长，等长出来俺再做。大师兄，过来一下。这是符纸手枪的图纸，俺说好了要给3师兄做的，麻烦大师兄给打出来。小师妹，你这脑袋里到底还装了多少好东西？给我半天时间，保证给你做出来。三师弟，试试。
这个好用。那当然，以后不用一张一张扔了，塞进去扣扳机就行，省劲儿。小师妹，你真是赵雪峰的福星。水明月找到了没有？回少主，还没有，他藏得太深了，我们翻遍了金凤山外围，都没找到他的踪迹。找不到也没关系，等他那个小徒弟带着灵兽们来金峰山找我的时候，水明月自己就会送上门来。少主英明。顾朝夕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见到你自投罗网的模样了。